这是一个初剪的剧情片段。你怎么啦？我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然后我们再加入一些音效设计看看。你怎么啦？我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那是不是感觉就不一样了？那人物的情绪代入感就能通过音效来更好的表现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到时间线上，那一起来做这段音效设计。首先我们看小朋友这里，为了表现牢房里面的空间感，我们先拉通加入了一段白噪音，然后红领巾飘动，加入了一段布料扇动的拟音。小朋友突然问：“你怎么了？”你怎么啦？男子他心里面其实是咯噔了一下，然后被突然问懵逼了。我这里呢，我们首先要知道接下来要表现男子什么样的情绪和状态。我们想要表现紧张、压抑和激动的，然后呢，就需要大家拿出这两期视频的笔记了啊。什么样的音效可以表现什么样的情绪？这里呢，我们首先在切到男子这个镜头下面加入了一个比较厚重的 hit 打击重音。接着第二个镜头是男子的脸部特写，在与之对应的下面呢，我们加入了另外一个 hit 的打击重音。那么这两个打击重音呢，其实为了给男子或者观众当头一棒的那种感觉，同时呢，也能给观众留下一些悬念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在这段男子的镜头组下面分别加入了耳鸣声和快速心跳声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你怎么啦？我好，继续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是一个转场，转到了男子脑海的回忆里面去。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接下来呢，我们用了2个敲铁球的镜头来配合这种金属撞击的这种音效，来表现接下来这些人说的话其实是非常刻骨铭心的啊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男子脑海里回忆起了啊他老婆、他妈妈还有他老板对他的各种各样的抱怨的话。但是在加音效之前呢，那我们看这一段其实是非常单薄的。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它没有太多的情绪氛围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设计了一些音效来烘托这种激动、紧张以及脑海里混乱的回忆的这种氛围。首先呢，我们铺了一层这种低音嗡嗡声，这个音效呢，你戴上耳机去听，会有那种挖耳屎一般的这种震荡的感觉。这就好像你妈一直在骂你，但你的耳朵呢，除了听到你妈骂你的话之外，其实你脑袋里还会产生那种嗡，就是懵逼的那种感觉。其实呢，这里呢也是模拟的人的一个正常的生理反应。然后呢，我们依然可以加入急促的心跳声和耳鸣声，因为当你妈骂你的时候，你肯定心跳也会加速，然后有时候还会产生一些耳鸣，对吧？第3层呢，我们还加入了一层这种七嘴八舌说话的声音，因为这个男子他在回忆这些场景的时候，头脑是非常的混乱的，所以这一段呢，我们音效的设计思路主要来自于其实人的正常的一个生理反应，就是你挨骂的时候，你可以设想一下你脑袋里是什么样的反应。那戏里面的人物呢，这个时候也要有这些反应。好，我们播放一下这一段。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剪辑和音效设计其实都是非常主观的，都来自于我们的生活以及切身的感受。最后这一段是一个快节奏的剪辑啊，用了钟表和沙漏的素材进行穿插比喻，想要表达的是啊，时光快速飞逝，这些曾经的一些声音啊、往事都在这个男子的脑海里都在飞速的回忆。那这一段呢，我们想通过音效来表现出就是这种快节奏。那我们同样延长了前面的这种低音嗡嗡声和七嘴八舌的声音。同时呢，又加入了钟秒表的这种声音和快速穿梭的音效，这样会给观众一种非常快的这种节奏，同时非常压抑。最后呢，有一个开门声盖过了所有声音，然后戛然而止。最后我们总体来看一下。你怎么啦？我又回来这么晚，你还知道这是家呀？这种东西怎么拿给别人看？好，那么这个片段的声音的设计思路大概就是这样子啊。设计思路总结一下，像第一个呢，我们得知道各种音效的类型以及作用到底是什么样的。你首先要建立起一个音效知识体系，了解这些音效。详情呢参考这2个视频哈。
然后呢，根据自己想要表达的情绪氛围，然后去找合适的音效去铺。而这一段，那么就需要我们有生活常识。那么思路呢，其实都来自于我们日常生活中以及人类的正常的生理反应。那么第三个呢，就是多看那些大片哈，就是看看别人是怎么用音效的，然后自己呢也可以模仿着来做。那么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